零利率也许终将会到来，可能比我们想象的更快。大额存贷利率正式进入了零时代，确实太快了。就在今天，一条扎心的新闻刷爆了朋友圈，有银行的3个月期大额存贷利率已经跌破了1%，进入了零字头。20万存进去，3个月后的利息还买不了一部像样的手机。这声警钟比我们预想的敲得更刺耳，它冰冷地告诉我们一个事实：那个靠存钱就能安稳增值的时代已经提前剧终了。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国家的经济剧本已经写定，2026年货币环境将持续适度宽松，目标是明确的促进物价合理回升。简单的说，就是希望钱流动起来，希望温和的通胀发生。而压低存款利率正是推动资金离开银行进入消费和投资领域最关键的一步棋。你现在的现金正在被时代温和的驱赶。那么对于我们普通中产家庭来说，这场无处可逃的财富稀释战，防线应该住在哪里？答案是唯一的，你必须拥有一部分无法被印钞机稀释的硬核资产。而在所有的选择中，北京这样的核心城市房产，尤其是它的核心资产，是普通人所能构建的最后也是最坚固的一道财富堤岸。为什么必须是北京？我跟你说3个无法反驳的铁律。第一个铁律，它是政策意志与市场需求共振的焦点。2025年年末，北京已经打响了政策发令枪，降低非经济购房门槛，支持多孩家庭。这绝不是终点，而是开始。众多机构一致判断，2026年政策的核心就是止跌回稳，而核心城市的优质资产将率先企稳。当全国楼市仍在调整时，北京这样的城市已经被政策赋予了率先回暖的使命和底气。你跟随的是清晰的趋势信号。第二，它是稀释性对抗通胀的终极演绎。北京的房地产的逻辑早已从增量扩张转向了存量优化，这意味着未来的好房子，特别是北京核心区的好房子会越来越少。一边是货币总量的持续增长，今年 M2 增速预计在 7.5% 左右，另一边是顶级资产的供给收缩。这就像水池在持续加大注水，而最坚固的那部分池壁却被永久性的收缩了。水满则溢，价高者得，这是最简单的经济学原理。第三，北京的房子是历经周期验证的保值硬通货，这不是空谈。有著名学者最近研究测算了一个房地产保值率，在全国重点城市中，北京稳居第一梯队。它的背后是首都功能顶尖企业、高学历人才汇聚形成的，任何其他城市都无法比拟的基底。同时，市场数据清晰地显示，即便在市场整体调整期，北京总价1000万以上的高端新房成交依然坚挺，购买力从未真正离场。这证明了这里的核心资产拥有穿越波动的终极魅力。所以朋友们，不要再为那个0.95%的存款利率而焦虑了，它是一面镜子，照出了现金资产的脆弱未来。真正的智者正在完成一次关键的财富形态转换，将不断被动的贬值的货币债权，也就是存款，置换为主动的稀释的实体物权，也就是核心房产。记住，当货币的洪流漫灌而至，所有的低矮堤坝都会被淹没，唯有站在那座由经济根基、政策意志和绝对稀缺性共同垒成的最高山峰上，你的财富才不仅安然无恙，更能一览新时代的风景。